给我的，还是有点生汤猛料了，没得生汤猛料还得了啊！再穷，我爸我妈也留点田地给我，有田地啊，知道吗？没有这田地还得了啊！没有田地我吃什么？真的是想都想得到嘛！啊，人总要有点老本的，没点老本还得了嘛？你不看我阿瑟这个屌毛，我有点老本的吧？切完才洗，切完才洗，肯定要洗的，不洗还得了嘛？切完好洗一点啊，你这样很难洗的，知道吗？这样很难洗的。切完拿手搓，它很好洗的。分吗？啊，那都累得要死，分。那干活赚米米，哈，没有办法睡吧？喂，阿里喂伊，阿里喂伊，名叫这么苦。等我赚钱了，我出去玩玩啊！太多米了，什么太多米啊？马家嘛，什么太多米？我问你，吃不完，泥巴吃不完，知道吗？泥巴吃不完。好，我昨天没看我直播，我就是昨天下雨没播吧，不然哪天不播？天天都播的。那你就忙着去赚米米的，没办法的，人都要赚米米的，是不是？人不可能天天的有空的吧？那除非你也是搞互联网了，那就有空了啊！剪五指毛桃，剪五指毛桃，今天挖的，剪就把它晒干去。如果晒不干就要火烤，知道吗？实话实说呢，晒不干你不拿火烤，那都不烂吗？啊，这东西其实晒的、烤的差不多一样，都是一样了啊。月经、斗经、睡梦里面都有，梦里面什么都有，知道吗？梦里面什么都有的，只要你敢睡这个梦，不怕说没有，绝对会有。只要你敢睡这个梦，知道吗？哪有这么容易赚这个米米？阿弟，你说是不是？这么容易赚这个米米都没有这么多穷人了啊！现在穷的人还是很多的不？啊，梦到中了600万，现在也得掉下来了。你不要是梦到600万，梦到500万啊！跟我醒起来，我要吃农药，没东西的吃农药。你还算是有点意志力的啊！如果给我梦到的话，我起来我会喝农药的。你的意志力比我还强得多了，知道吗？强得多了，我是服你的。今天这个王花倒水莲就得了一个，而我经常得的小小的王花倒水莲了，知道吗？这个野生的必须有点苦，没点小苦味的不叫王花倒水莲啊！记住啊！包括这个五指毛桃啊，生吃的话
有一些麻嘴，有一些不麻嘴，说不清楚了，知道吧？生吃的话，啊，野生的大多数都有点苦味的，稍微的小苦味，不是苦味的就不叫野生的啦。没有回甘苦味的话，